有小排遇上海胆，肉质甘甜，结合海味鲜甜，吃来更滑顺。不过底下怎么多了布里欧面包，仿佛烧肉三明治，东西合并。一碰到备长炭高温，横牛牛小排立刻滋滋作响，等到肉汁涌现就能翻面。烧肉烙上焦香，布里欧也要放上烤炉，用奶油烤到四面金黄。面包放上和牛，还要点缀海胆，才算大功告成。布里欧我们会先用法国的 H 奶油去让它先烤过，然后来让它上面带有奶油的一个香味在里面。就连和牛寿喜烧也融合法餐常用的鸭肝。牛油下锅，撒上糖翻炒，让糖变得焦糖化。和牛鱿鱼客放进寿喜烧酱，来回烫两面就要起锅。不过这还没完，鸭肝也要泡进寿喜烧酱汁，用和牛包起来，沾裹蛋黄，吃来绵密滑口。它是用黑豆跟黄豆混合下去手工酿造。那一般寿喜烧都会用到料理用清酒，我们是用台东的释迦小米酒来做替代，来增加它里面的一个香气。就连生牛肉也变身和牛达达，用微软的咸鲜滋味衬托和牛甘甜。再品尝和牛肉造饭，炸鸡蛋的蛋黄仿佛瀑布往下流，日式烧肉结合法式元素，风味颠覆想象。明星闻新闻郑美君的红土豆。